掏出来了。哇，形状好像。嗨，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艺人商品会议的娜娜。大家喜欢吃日本的日式蛋包饭吗？如果你喜欢吃日式蛋包饭，娜娜今天要跟你介绍一款厂商宣称只要微波三分钟就可以做出好吃的日式蛋包饭。究竟厂商说的是真的吗？今天就借由娜娜来实测给你看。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的频道，我的频道专门是在讨论日本产品。如果你想要成为朋友心中的日本通，或是想要吸取更多的日本商品知识，记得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消息。今天的实测将会分为三个部分进行。首先，我将会针对这一款产品微波三分钟日式蛋包饭进行说明。第二，我将会分享日式传统的蛋包饭做法，让你去对照厂商的产品是不是真的比较省时方便。最后，我将会进行口味的试吃。如果好奇这一款微波三分钟日式蛋包饭是不是真的好吃，记得要看到最后哦。厂商宣称只要四个步骤就可以完成，真的可以吗？我们来实测看看。撕开封条，然后首先我们第一步先是把底部大大的打开，接着我们要做的动作就是让饭尽量都往下面跑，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沿着包装后面的虚线，虚线长这样子，把饭整理成船的形状。第一步简单。第二步，使用两颗鸡蛋，加入牛奶，搅拌均匀，在包装内倒入一半的蛋液，上方的夹链带封紧，送入微波炉，微波1分30秒。第一次微波完长这样，简单。第三步，把剩余的蛋液全部倒进去，然后再把它放进微波炉，一样再微波1分30秒。完成，超简单，近摆盘。接着我就把它掏出来了，哇，形状好像不太 OK 耶，我来调整一下它的形状。我们可以靠番茄酱跟花椰菜来美化它。让我们一起来见证奇迹。太神奇了！接着我们来做日式蛋包饭所需要的材料有这些，因为我知道我可能会失败，所以我一开始是以两人份来做备料。第一步，我们要先做蛋包饭里面包着的茄子鸡肉饭，先下奶油，等奶油融化后，我们放入切好的洋葱末，洋葱末炒到透明，我们放入鸡腿肉，鸡腿肉也是炒到颜色变白后，我们加入4大匙的番茄酱，番茄酱一定要在饭之前加进去，这样才会把它的酸味变成甜味哦。放入饭后，我们就一直用切的方式去做拌炒，拌炒均匀后，适量盐跟胡椒就可以装盘咯。总共花了30分钟。接着我们要准备做外层的蛋包。首先我们要先准备蛋液，把鸡蛋、盐、胡椒、牛奶放入碗中搅拌均匀。接着我们下奶油，把搅拌均匀的蛋液放入锅中。这个部分的重点是要在锅内快速的画圆圈，让蛋液呈半熟的状态。虽然看起来很简单，但因为火候掌控上比较困难，所以我也失败了一次，直接变炒蛋。接着我们关火放入鸡肉饭，因为我忘记关火，所以这个部分又失败了一次。我们把蛋往中间集中，把形状整理成类似橄榄球状，然后往锅子的旁边移动，形状整理好，然后我们就可以准备盘子，把我们的锅子倒扣在盘中。你以为会成功是吧？但是失败，蛋的凝固程度掌握不佳，这边我又失败了2次，崩溃。终于在第5次，我终于成功的倒扣出日式蛋包饭了。外层蛋皮花了120分钟。接下来娜娜要开始试吃了，到底是娜娜的
不 OK 手艺比较好吃，还是由我们知名的食品公司柠檬汉姆推出来的口味会比较好吃呢？切错边了，做个切面图给你们看。蛋好软哦，有那种呼哇呼哇的感觉，而且它的里面的饭的湿度刚刚好，是我在知名的那种蛋包饭店也会吃到的好味道。哎，这真的好厉害！虽然外表就是一开始有被吓到，没有那么漂亮，但是加上番茄酱也是很可爱的。你们看它的断面图，是不是还不错啊？接下来我们来试试由这一堆鸡蛋牺牲所换取的娜娜的蛋包饭。今天早上花了3个小时制作，然后失败了4次，才做出这一款成功的蛋包饭。但味道不知道会不会好吃，我们来吃看看。也是来切个断面图。断面图好像也还不错哦。沾一点番茄酱吃。可能因为我做的那个食谱是没有放青椒，是单纯的番茄跟鸡肉洋葱的味道，简单来说就是普普通通的味道。这个要3个小时，这个只需要加2次1分30秒的微波，总共3分钟。3个小时跟3分钟，你们会选哪一个呢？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一款商品，我给它90分的高分，因为它真的非常的简单方便。至于没有到100分的原因，是在于它成型倒出来的瞬间的模样跟自己做的蛋包饭还是有稍微的差距，所以我希望这款商品可以继续开发出更厉害的倒出来就是100分漂亮的商品。但其实加上番茄酱之后，整体的好美感度其实也是很厉害的，所以记得来日本的时候可以把它带回家哦，因为它是常温产品。有喜欢今天的节目啊，如果有喜欢记得在下面跟我讲哦。下一期娜娜会继续跟大家分享爆红的商品，如果有兴趣的话准时来收看，还有开启订阅跟小铃铛哦。我们下一次见，拜拜。